凌晨4点多钟，被一股浓浓的电线焦味从睡梦中惊醒。我迅速地查看了家里所有的电源，发现乃至空调坏了。现在美国佛罗里达州的冬天，气温非常舒服，不冷也不热。这个季节找人换空调也比较容易，5000块钱包安装。第二天9点他们就开始工作，看到他们把旧的拆下来还是比较容易的，可是装上去室内这部分就比较困难和危险了，因为是空中作业，很不好用力，而且在有限的空间中把它放上去还是有一定难度的。我在旁边看着，心里默默地为他们着急，我也不敢出声，怕让他们分神出现危险。你看他们3个人不断地调换着位置，尝试好多次都没能成功，他们互相之间配合协调，虽然有难度，他们还是比较顺利地装上去了。